京卫视大型情感益智挑战节目《周末驾到》，带着你的家庭梦想来挑战吧！你准备好了吗？这里有最珍贵的置换物品，这里有最动人的换车梦想。但要获得豪华汽车十年使用权，首先必须通过他们的考验。我们的舞台等你来挑战，因为有梦才能绽放最美的光彩。每个人的梦想都值得尊敬，放胆来就有可能赢得豪华汽车十年使用权。请发动梦想的引擎。这六只箱子分别装载着十道题目，也将决定你的命运。恭喜回答正确。到。回答正确。只要你连续答对九道问题，闯过三关，转动幸运大转盘，就有机会获得由广汽丰田生产的家庭多功能轿车益智十年使用权。本节目的大奖是由广汽丰田生产的家庭多功能轿车益智十年使用权。你还在等什么？带着你的家人，让梦想从这里启程。周末驾到，幸福来到。周末驾到节目总规则：参赛选手带着置换物品，讲述换车梦想，经过幸福百人团的投票，将获得相应的幸福卡，支持率60%到79%可获得一张求助卡，80%到89%将可多得一张消除卡，90%到100%可再得一张免打卡。登上答题台后，发动梦想引擎，选手在六只箱子里选择题目箱，在闯关过程中可任意使用幸福卡，每道题限用一张，每张卡片限用一次。答题过程有三关，每关三道题，每过一关即可获得豪华大礼包，豪华奖车也会离选手的换车梦想更近。连过三关进行幸运大转盘，转到豪华汽车 logo 便可进行终极回答，答对后就可以拥有豪华汽车十年使用权。欢迎收看我们全新一期的周末驾到，我们的幸福热线已经开通，赶紧拨打我们的12590-788866，就可以跟我们的参赛选手一起来答题赢大奖。接下来有请我们今天第一组选手。老师好，观众朋友好。你好。哎，我叫刘维，来自重庆，今年26岁，我是一个平面设计师，然后我也是一个 B-boxer 业余爱好者。不管怎么说啊，你上来这身行头就让我们就是感觉到就是有那种很青春的气息。你刚才说的你也是 B-box 的爱好者是吗？ Yes。 那你来一段呗。 OK、啊、欢迎 Lisa幸福来了 ，Ready！ 好，那你置换的物品是什么？那个，我置换的物品是陪了我5年的一个麦克风，它是陪伴我一起长大的。因为我知道，就是
B-box 的人都有自己专业的、自己属于自己的那个话筒。对呀、啊，对呀、啊，这个是我以前爱好这个嘛，然后学上了，去想去参加比赛嘛，参加比赛，然后当时早没钱嘛，后来我爸特别支持我嘛，然后很喜欢我，然后就偷偷背着我妈，然后拿自己一个月的工资，然后给我买了这麦克风，然后让我去参加比赛，我特别感动，因为我特别。谢谢我吧。这个话筒是你父亲送给你的最珍贵的礼物，对吗？对，因为每个人都有自己的梦想嘛，然后当你家人支持你的梦想，为你的梦想出力的时候，你会感觉全身充满正能量，你觉得什么都困难都不是问题，不管这种东西难还是不难，或者说你遇到什么，包括你技巧上的、你生活上的困难，你会觉得背后有一座大山在给你支持，这就是父亲。我特别想认识一下你爸爸，因为成就梦想的人是伟大的，但是理解梦想的人更是难能可贵的。更伟大，你知道吗？叔叔您好，您知道他要买话筒的时候，您知道 B-box 是个什么玩意儿吗？B-box 就是口技。口技，当时跟你说他要那个就是买话筒的时候，他玩的 B-box， 你对 B-box 了解就是一个口技是吗？对。那儿子说弄这口技要花你一个月的工资，你怎么就支持他了呢？因为啊，我以前呢、啊，我也有一个理想啊，就是搞摄影，大人也是不支持啊。没有实现吧，后来这我孩子他有自己有个理想嘛，我就支持他，不让他后悔吧。现在您看他这个口技玩得不错，高兴吗？我挺高兴的。有没有在你朋友身边显摆过我儿子现在玩一洋气的口技？玩得很好，我知道。你知道好啊？啊，好朴实的爸爸，但是对你的爱我们那么远也能够感受得到。那你跟我们说一下你的换车理由吧。我爸以前是军人嘛，然后现在退休了，然后也退伍了嘛，然后他很想见他以前的那些老战友，然后我就寻思琢磨着想用手里这麦克风然后换身后这辆车，然后可以他开着这个车去见他那些老战友，然后还可以开着这辆车到处去拍拍照，完成他以前的遗憾。你就是这想法是吗？对，每一个子女都会有你这样的想法，我和你一样。好的，那我们刘维的梦想大家已经都知道了，我们幸福百人团的朋友们，请你们为刘维的梦想加油。幸福卡规则，幸福百人团投票支持率达60%-79%，获得一张求助卡，选手可求助亲友意见后作答。80%-89%，多得一张消除卡，可消除一个错误选项。90%-100%，可再获得一张免答卡，使用后可直接过一道题。支持率为80%，也就是说你获得了两张幸福卡，不错的成绩。谢谢。一张呢是求助卡，一张呢是消除卡。求助卡你在遇到困难的时候可以跟你的父亲求助，消除卡在遇到答案是三个你很困惑的时候，我们可以给你去除一个错误答案。祝你完成梦想的一臂之力，好吗？好。 B-box 小伙 Go， 祝你好运。有请主持人。刘维你好，准备好了？ OK， 来，请挑战你的梦想，出发。准备好了吗？好了。请发动梦想引擎。刘维，欢迎来到我们的周末驾到的答题环节。首先我们要请出我们非常美丽的天使，有请。
请我们的天使打开后备箱。现在在我们汽车的后备箱当中有六只密码箱，编码分别是从一到六，每只密码箱当中的题目都不一样，你现在要思考一下你选择哪一只。五。刘维，开始挑战你今天的梦想。第一关，第一题，请听题。电影《一代宗师》的导演是下列哪一位？ A. 王家卫， B. 徐克， C. 吴宇森。请作答。王家卫。是刚看完这部电影吗？你现在还有五秒钟的考虑时间。看过，很喜欢。时间到。接下来呢，我们看一下你的答案，正确吗？恭喜，回答正确。接下来，第一关第二题，请听题。有人不怕辣，有人辣不怕。请问吉尼斯世界纪录评选出的最辣的辣椒是下列哪种 ？A. 墨西哥红椒 ，B. 泰国朝天椒 ，C. 印度魔鬼椒。请作答。印度魔鬼椒。你还有五秒钟的考虑时间。就是它。时间到。接下来我们看一下你的答案正确吗？恭喜，回答正确，就是我们的印度魔鬼椒，在2007年2月的时候被评为世界上最辣的辣椒。接下来第一关第三题，请听题。下列被誉为短篇小说之王的作家是谁 ？A. 莫泊桑 ，B. 屠格涅夫 ，C. 欧亨利。请作答。我想去掉一个错误答案。使用幸福卡片，时间暂停。使用的是消除卡。消除 C. 欧亨利。现在你还剩下 A 和 B 两个答案，有十秒钟的考虑时间，请作答。我选 A。莫泊桑。对。还有五秒。时间到。选择的是 A 莫泊桑。这道题答案正确吗？恭喜回答正确，因为莫泊桑被誉为短篇小说之王，顺利的通过了第一关。在这里你可以获得由献给生命中每一位贵人贵天下好茶提供的价值1000元的奖品。当然我们的意志开动起来。接下来马上第二关第一题，请听题。人体的消化系统主要由消化道及哪种器官构成？ A. 消化管， B. 消化液， C. 消化腺。请作答。消化腺。这么肯定吗？肯定。时间到。能告诉我你的理由吗？因为消化道就是消化管呀，然后消化腺是分泌消化液的，所以说消化系统的话肯定是一个人体啊，那说明就是消化腺和消化道。接下来我们要看一下你这个答案是否正确，这个答案正确吗？恭喜答对。其实消化系统就是由消化道跟消化腺两部分组成的。我突然发现咱们这个小伙子的知识结构弄到了我们这样的一场比赛一点都不紧张了。你能不能假装就紧张，就是哎呀猜不出来很紧张，最后一秒你给我们制造点，你太容易了，你知道那估计王家卫得找我演电影了。接得好，刘维，这样我们为了满足那个王老师，哎，你稍微演一下紧张。来，请问1+1等于几 ？A 等于二 ，B 等于一，请作答。好难哦，紧张，太难了，这么高科技的数学问题。请选择。等于我蒙一个吧。好，二吧。哦，等于二、哦。你选择的是 A 对吗？A 你确定吗？
你真的确定吗？你不改了吗？死就死吧。好，来，那我们看看正确答案是不是 A 呢？恭喜你答对了。满意否？好了，调节一下气氛了，接下来我们要继续正规的答题了。 OK， 请做好准备，来下一题，请听题。人们在购买珠宝时经常提到克拉二字，那么一克拉有多重？ A 0.2克， B 0.25克， C 0.3克。请作答。还有五秒。零点，必须要告诉作答。0.3克，0.3克，选择的是 C。 对，这个答案正确吗？对不起，答错了，应该是 A 0.2克，一克拉等于0.2克，或者是200毫克。结婚的时候你就长记性了，来吧，这边请。没事，老爸，我还会带你去看钻游的。欢迎收看我们全新一期的周末驾到，我们的幸福热线已经开通，赶紧拨打我们的12590-788-866，就可以跟我们的参赛选手一起来答题赢大奖。接下来有请下一位。有请选手。哎，导演，导演，这边只有一台车，对，选手呢？你不明白吧？你很不明白吗？当然，很不明白就对了。这个我们的选手已经到了我们的现场，请我们的选手跟大家见面。大家好，我是来自泰国暖气街的汽车人，听说这里有我的好朋友，特次来自把他带走。汽车人朋友，你刚才的任务完成得非常好，你把我们智慧、聪明、善良、长得也不一定太好看的王一楠老师给骗过了。刚才他找不着人了，他说怎么有一台机器，人在哪里？谢谢，鼓掌。汽车人朋友您好，您给我们自我介绍一下自己好吗？大家好，我叫石奇奇，今年23岁，我的职业是节目策划师，平时我很喜欢研究，总会把一些不可能变成可能。我今天要用我研制很长很长时间的一个物品来换取今天的大奖，用来实现我多年的一个梦想。你成功的策划了我的上当受骗。好的，我很冒险，到底你是个姑娘和小伙子，能让我们看看你的庐山真面目吗？可以。怎么会想着有这么一个这种想法呢？把自己变成汽车人？因为小的时候经常看那变形金刚、汽车人之类的，然后我就看着就是慢慢研究，然后就做了一个这样的模型。哦，你是做策划的是吧？对。策划什么呢？节目策划。节目策划。节目策划。那咱们算同行啊。对对对。你这扮的是谁啊？大黄蜂。大黄蜂。哦，对啊。哦，那你还有别的人吗？我喜欢的擎天柱你有吗？也有。那你做这么一身衣服要多长时间？刚开始研究的时候要用半年吧，对这也不了解，慢慢摸索摸索，现在就是也很快了，不到半个月就能做起一套。那你拿这身衣服来跟我们置换我们后面的崭新的小轿车吗？是这样子的，很聪明。那你跟我们说一下你的换车理由吧。因为我姥姥非常喜欢我，然后就是想在舞台上看到我，因为我很少回家也。这次我特别就是来到这个节目，然后能让我姥姥看到我。为什么偏偏是姥姥呢？姥姥跟你有什么特别的情感吗？因为我从小大部分时间都在姥姥家里。哎。
由姥姥来带我这样。今天姥姥来陪你到现场了吗？没有，因为年纪挺大了，不方便这样。好，我们幸福百人团的朋友们，请你们为我们石旭旭的梦想加油。84%，也就是说你获得了两张幸福卡，一张呢叫做求助卡，一张呢是消除卡，准备好了吗？准备好了。有请主持人。石旭旭你好，准备好了吗？准备好了。来，请挑战你的梦想，出发。石旭旭，你准备好了吗？准备好了。好，请发动梦想引擎。石旭旭，你好，欢迎来到我们的周末驾到的答题环节。首先，我们要请出我们非常美丽的天使，有请。请我们的天使打开后备箱。现在在我们的汽车后备箱当中有六只密码箱，编码分别是从一至六，每只密码箱当中的题目也不一样。现在你要思考一下，你选择哪一只密码箱，请选择。我选择第二只。开始你今天的挑战，第一关，第一题，请听题。请问电影《失恋33天》的女主角白百合的丈夫是内地哪个演唱组合的成员？ A 羽泉， B 中国力量， C 水木年华。请作答。这个电视我看过的，羽凡。 A 羽泉。时间到。这部片子你有看过，非常的清楚对吗？羽泉选择的是 A， 那这个答案正确吗？恭喜回答正确。接下来第一关第二题，请听题。请问世界上最浅的大洋在哪里？ A 大西洋， B 印度洋， C 北冰洋。请作答。 C 北冰洋。结果的答案是 C 北冰洋，那这个答案正确吗？恭喜回答正确。接下来第一关第三题，请听题。小说《鹿鼎记》中的所谓杀龟大会中的龟到底指谁？ A 吴三桂， B 鳌拜， C 海大富。请作答。提醒你还有5秒钟。龟贵 A 吴三桂。这个答案正确吗？恭喜回答正确。你现在获得的是由献给生命中每一位贵人贵天下好茶提供的价值1000元的奖品。当然我们的汽车开动起来。其实我知道平时的时候你跟表弟一直在上海工作对吗？对。两个人其实刚开始在研发你现在身上这个装备的时候应该受到别人冷嘲热讽吧？很多很多。这个要不要听一下现在这个表弟给你的一些意见，包括给你一些鼓励和打气，好不好？可以。来，我们把画面切到密室。表弟。大家好，我是石旭的表弟。这衣服是你们俩一起研究的吗？对对。来，可以给表哥加加油。来，表弟，希望你能获得最后笑到最后吧，加油。谢谢。
好了，接下来第二关第一题，请听题。请问飞人乔丹带领球队一共获得过多少次 NBA 总冠军称号？ A 四次， B 五次， C 六次。请作答。要提醒你还有五秒钟，但是你还有两张幸福卡片。 我想用卡。来，时间暂停。你有两张卡片，一张是求助卡，一张是消除卡，你要选择哪一张？求助卡。求助卡，使用求助卡，把画面切到密室。小丽现在有点紧张啊。应该是六次。你是乔丹的粉丝吗？还可以吧，很喜欢他。好，到底表弟给你的答案是正确与否的呢？我相信他。接下来就要靠你了， A、B、C 三个选项，你要告诉我一个选项。我相信我表弟 C。 选择的是 C， 那这个答案正确吗？恭喜回答正确。确实乔丹是获得了六次，有六枚总冠军的这个戒指。接下来希望你继续加油。第二关第二题，请听题。请问爱因斯坦是出生于哪个国家？ A 英国， B 德国， C 土耳其。请作答。提醒你还有五秒钟。选择是卡吧。 OK， 时间暂停。你选择的是使用幸福卡，你拥有的是消除卡片，使用消除卡，我们会帮你消除一个错误答案。消除 C 土耳其。现在只剩 A 和 B， 相信其实消除的这个答案是你最不想听到的。那么考虑十秒钟，告诉我答案，请作答。我选择 B， 德国。还有五秒钟可以考虑。时间到。答案你选择的是 B， 德国。这个答案正确吗？恭喜回答正确，爱因斯坦出生在德国的乌尔姆市，恭喜。接下来第二关第三题，加油，请听题。请问醍醐灌顶中的醍醐指的是什么？ A 酥酪上凝聚的油， B 铁壶里面的凉水， C 路上行人的智慧。请作答。还有三秒。 C 路上行人的智慧，这是你给我的答案对吗？选择的是 C。 对，这个答案正确吗？就差一点点，应该是 A， 酥酪上凝聚的油。石旭，虽然很简短的一个交流，你是一个很含蓄的人，但是你在我心目中很高大，因为很多人敢想不敢做，但是你敢想又敢做，希望你继续这种勇敢，谢谢你。谢谢，我会努力的。看到石旭旭，其实刚才在走下去的时候感觉有一些艰辛，也相信其实他们在创业的时候走过来这个道路非常的崎岖，肯定非常的坎坷，但是我觉得年轻人不要怕失败，有梦想就去追。接下来我们有请下一位。你好。你好，各位老师好。您是？我是混血，您猜是哪里的？我说嘛，我怎么看着，哎，人家怎么就长得这么像个洋娃娃呢？自我介绍一下吧。我叫叶萍，来自土耳其，我妈妈是中国人，爸爸是土耳其人，现在是清华大学的大四，新闻传播学院读书。我今天带来的这款是一条彩金项链，我们三姐妹现在都是大四，
马上要毕业了，在毕业典礼的时候父母答应了来北京看我们，然后我们就特别高兴，听说他们这一次能来北京参加我们的毕业典礼，我们就非常高兴，希望能赢得这辆车，在毕业典礼的时候好好带父母逛北京。土耳其的烤肉很好吃，对，很好吃。土耳其到底有没有飞毯？土耳其料理也是世界三大料理之一，所以很好吃。我在中国今年等于是第六年了，所以怪不得呢，中文说的这么好。你说两句土耳其语给我们听。就基本的那个大家好，你好，是 Merhaba， 加油，Kolay gelsin。Kolay gelsin。Kolay gelsin。那你今天是那个拿什么来跟我们置换呢？今天我带来的就是一个项链，彩金项链，这个是本来打算给我的母亲，因为今年我在北京是大四，马上要毕业了，然后我父母他们今年六月份后来参加我们的毕业典礼，那个时候姐妹买了生日礼物给我的妈妈，但是呢这个时候听到了有这个节目，然后如果能拿到那个特奖的话呢，我希望用这个项链换成车，当我父母能来北京的时候，全家人能旅游在北京逛，然后带他们带我们校园逛一逛。我发现这孩子真会算账，谁陪你来的？没有，今天陪我来的是个朋友，对，是个一个女孩。你说跟你一起合买这个项链了？一起买了，对。谁这么大方？让我看这朋友长什么样，这么大。大家可以猜一猜，猜一猜，请他来现场。哦，这是，这应该是你好，这应该是你的阿姨吧？美女，是邻居。他说你是他的阿姨，可能吗？那要不你来一下现场，离我们近点，我们瞅瞅。好好好，好不好？好，其实她是我的姐姐，老师，亲姐姐。她是你亲姐姐？我们现在在一个学校，然后经常也被误为双胞胎。就你们俩站在这儿的时候，我的确就是我也在猜啊，你们俩是什么关系？就你看他们眉宇之间啊，还是有一些像。啊，对，离近了以后就看出来了。对，我想知道，得到这辆车以后，你们仅仅就是等爸爸妈妈来了拉他们转，还有什么更想完成的心愿吗？就是除了带他们逛北京的名胜古迹以外，我们的校园父母也没有来过，然后如果能来的话，全家人坐一辆车，就很少我们全家人团聚在一起，所以说就刚好借这个毕业的机会。好，那我们这一对土耳其姐妹花的心愿我们已经了解了，我们幸福百人团的朋友们，请为我们这一对土耳其姐妹花的梦想加油。幸福卡规则，幸福百人团投票支持率达60%-79%，获得一张求助卡，选手可求助亲友意见后作答，80%-89%多得一张消除卡，可消除一个错误选项，90%-100%可再获得一张免打卡，使用后可直接过一道题。恭喜你们，你们百人团的支持率为81%，也就是说你们获得了两张幸福卡片，一张是求助卡，一张是消除卡。有请主持人张鹏。有请主持人张鹏。好，接下来两姐妹，这是你们要置换的物品 对吧？根据我们的节目的规则，我们要先把我们的姐姐送回到我们的密室当中，掌声送给我们非常美丽的姐姐，来这边请。好，现在做好准备，要开始你今天的挑战了，挑战你的梦想。好，我们希望你能把那辆非常豪华的汽车开回家，好不好？来，谢谢。开始挑战，你的梦想出发。请发动梦想引擎。
于艳萍，欢迎来到我们的周末驾到的答题环节。首先我们要请出我们非常美丽的天使，有请。请我们的天使打开后备箱。现在在我们汽车的后备箱当中有六只密码箱，编码分别是从一到六，每只密码箱当中的题目也都不一样。现在你要思考一下，你选择哪一只密码箱？二。于艳萍，开始挑战你今天的梦想。第一关第一题，请听题。刘德华和叶德娴凭借哪部电影双双获得了第48届金马奖影帝影后 ？A. 桃姐 ，B. 刀剑笑 ，C. 武侠。请作答。A. 桃姐。还有5秒钟考虑时间。时间到，接下来我们要看一下于艳萍第一题的这个答案正确吗？恭喜回答正确。接下来第一关第二题，请听题。我国的传统节日龙抬头是指哪一天 ？A. 农历2月2 ，B. 农历3月3 ，C. 农历4月4。请作答。用帮助卡就是姐姐。OK， 来，时间暂停。接下来选择幸福卡片。现在你有2张幸福卡片，一张是求助卡，另外一张是消除卡，选择哪一张？求助卡。好，使用求助卡来把画面接到密室内。姐姐。应该是农历2月2号。你怎么知道？因为那天我同学很多朋友他们都约我剪头发嘛，肯定的。好，相信我。现在建议已经给你了，姐姐给的答案是选择 A 农历2月2。那接下来你要自己来做决定 ，A、B、C 这三个答案当中你选择哪一个？听姐姐的吧，就 A 农历2月2。选择的是 A 农历2月2，那这个答案正确吗？确实是农历2月2龙抬头。这个时候呢，很多人说我可以去剪头发了，因为在正月里是有一个习俗说不要去剪头发啊，不好。接下来第一关第三题，请听题。成语故事守株待兔的作者是以下哪一位 ？A. 庄子 ，B. 韩非子 ，C. 孟子。请作答。B 韩非子。还有5秒钟。韩非子。间到。我记得高中的时候学过那个这个故事。那这个答案正确吗？恭喜回答正确，顺利通过第一关。现在你可以获得由献给生命中每一位贵人贵天下好茶提供的价值1000元的奖品。当然，看一下我们身后那辆车，意志开动起来。还好。加油，顺利的通过了第一关，还有2关需要你去闯。接下来，第二关第一题，请听题。获得中国历史上第100枚奥运金牌的运动员是谁 ？A. 王毅夫 ，B. 张怡宁 ，C. 郭晶晶。请作答。应该不是 C， 所以 A 或者 B。B。还有 B。A 还是 B？ 您选择的是 B， 张怡宁，这个答案正确吗？不是的。恭喜回答正确。来，接下来第二关第二题，请听题。三月街是我国哪个少数民族的传统节日 ？A. 彝族 ，B. 蒙古族 ，C. 白族。请作答。彝族是云南的，所以 C。还有白族。5秒钟，时间到。C。那这个答案是否正确呢？
喜，回答正确。正是白族在每年的夏历三月十五至二十日，在大理城西的苍山脚下会举行。好，接下来第二关第三题，请听题。水能载舟，亦能覆舟一语最早出自谁之口 ？A. 荀子 ，B. 孔子 ，C. 墨子。请作答。那我还有五秒钟。荀子。时间到，这个答案正确吗？著名的思想家，而且在这个荀子王志当中有提到这一句，恭喜你顺利的通过了第二关。谢谢。在这边你可以获得由中国时尚珠宝品牌古力珠宝提供的价值2000元的奖品。我们的意志开动起来。第三关第一题，请听题。中国乒乓球第一位大满贯得主是谁 ？A. 刘国梁 ，B. 孔令辉 ，C. 邓亚萍。请作答。我用那个帮助卡。好，幸福卡。来，使用幸福卡片。现在使用的是消除卡，我们会帮你消除一个错误的答案，请消除。消除 B. 孔令辉。现在剩下 A. 刘国梁 ，C. 邓亚萍。你要在十秒钟之内告诉我你的选项，来，请作答。A 吧。时间到，这个答案正确吗？是啊。恭喜回答正确。太好了。第三关第二题，请听题。俗话说才过宋玉貌比潘安中的潘安原名什么？ A. 潘山 B. 潘岳 C. 潘江。来，请作答。B 还有五秒钟。 B. 潘岳。给出的答案是 B. 潘岳，那这个答案正确吗？回答正确，真没想到，太好了。现在是第几题了？接下来还有最后一题，第三关第三题，请听题。请问以下哪个成语是用来形容同学关系的？ A. 年谊示好 B. 筹谋树新 C. 三赢三虚。请作答。第三关第三题，请听题。请问以下哪个成语是用来形容同学关系的？ A. 年谊示好 B. 筹谋树新 C. 三赢三虚。请作答。这个应该是 A, 还有五秒。 A. 因为一应该是友谊的一。时间到，选择的是 A， 这个答案正确吗？恭喜回答正确。我们的 B 形容的是有关于和婚姻方面的，那 C 形容的一般是形容这个师生关系，但是 A 呢，我们选择的就是童年去考试登科而为世交的人，所以说是选择 A， 这个答案是正确的，顺利通过我们的第三关，进入我们的幸运大转盘。接下来我们的意志开动起来。好了，接下来进入我们的幸运大转盘。幸运大转盘规则：
赚到周末驾到节目 logo， 代表谢谢参与，您将失去之前所有奖品；赚到方太 logo， 您将获得由中国厨电专家与领导者方太提供的价值6800元的全新一代风魔方吸油烟机一台；赚到豪华汽车 logo， 恭喜你进入终极关卡，只要答对最后一题，就能获得豪华汽车10年使用权。欢迎来到幸运大转盘，接下来我们这个环节呢，需要你和你的家人来共同完成。我们把你漂亮的姐姐请上来，好吗？好，有请。我不知道你在家里边是喜欢做主的那种，一般都是就是我来决定东西，你来决定吧。所以说这东西呢，要是你决定，就你摁完你再停，你要是不想承担责任，你就交给他，他说预备开始停，拿不到是他的事。今天我他的运气比较好，你来吧。你说停他就停。对对对，可以吧？好，可以。好，准备好。我来了。准备好了吗？一起给他加加油。好，两三停在哪儿，停在哪儿，拿拿拿拿。准备好了吗？你赚到的那个 logo 看一下，就是这边这个 logo， 周末驾到。没关系，我觉得今天来到这里，那个答很多题目也很开心，虽然很遗憾，但是我还是重在参与吧。来，掌声送给我们的两姐妹，谢谢你们的到来，谢谢。好了，让我们平复一下心情。当然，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你想以物换车吗？你是闯关达人吗？赶紧来到我们的重庆卫视《周末驾到》吧，这辆汽车在这里等待着你们。接下来，让我们有请下一位。两位老师好，大家好，我叫铁盾，今年23岁，来自甘肃省兰州市。有人说我的职业很神奇，有人说我的职业很神秘，那么就像手中的这副扑克牌一样千变万化。好，那么我们现在随便抽出来一张，然后在它的上面做一个印记，对折一下，然后竖过来再对折一下。好，为了保证这张牌呢它是独一无二的，那么接下来我会用笔在上面做一个记号，随便画一个涂鸦。好，随便乱画一下。那么接下来会发生什么事呢？我把它这样撕成两片、三片、四片。接下来大家不要眨眼，注意看。最后一天，它就还原了。但是这不重要，我可以检验一下吗？ OK， 没有问题。我要代表大家上去检验一下，好吗？这是刚才撕掉的那张扑克牌，对，而且你可以检查一下，它的这个印记和这个涂鸦。刚才对折的部分还在，然后这个竖着折的也在，然后滑的这个也在。对，这就是我的职业，一名魔术师。哇，没有想到，我也。
可以在此时此刻站着喊一句的话，见证奇迹的时刻。好，这个送给你了，留作纪念。啊，谢谢。每次当托都是他，你看中央台老用。我不是个托，我就是因为特好奇上去看一眼。那这样好吧，我特别爱看一个魔术，叫做大变活人，就是那个箱子里头用大锯啪把它垫的锯开、啊，分离的那种。没有想看吗？王老师来表演一下。王老师上来。您那么恨我啊？不是，你得有多难度。我一直想啊。最多你也就锯我一半，现在看起来他想把我彻底锯开。这我就想看点高难度嘛。他为了免去我是脱了这个说法，王老师也来跟你一起。也就是说，你再变个魔术，我站跟前儿，你要把我蒙了，我就告诉大家，您这就是好魔术。OK， 好，没有问题，那就这样吧。扑克还是刚才这一副扑克？好，麻烦王老师检查一下扑克，洗一下牌。OK， 好。那么大家看到扑克牌每一张，你别紧张，好，放心吧。好，我一般。那么现在王老师随便抽一张牌，不要看，等我转过去的时候呢，给观众看一眼，给摄像机看一眼，然后好了叫我转过来。嘘，保持安静。好，都看明白了。好，现在请王老师把牌放回到牌堆里面，插到中间就可以了。好，接下来注意看，只有三秒钟，一、二、三，有没有发现这张牌被翻过来了？翻过来了。Okay， 很简单，这张牌也被翻过来了。发现大多数的牌呢都翻过来了，你可以看到整副牌全部是翻过来的，但是注意看，在这么多翻过来的牌中，只有一张牌没有被翻过来，为什么？因为这就是王老师抽的那一张。怎么会想着要去变魔术呢？因为我非常喜欢，就是在给观众表演完以后，大家的惊奇的表情和那种喜悦的心情，这样的话我就是很高兴，就可以把快乐带给大家。那你今天拿什么来跟我们置换呢？今天拿的是一个画，就是这个东西。也是扑克牌吧？对，那它是一副由一整副扑克牌拼成的一幅画。在我当初学魔术的时候呢，家里是并不同意的，我的表哥和嫂子呢就是很支持我，很鼓励我，然后呢他们呢就给我做了一幅这样的画，然后呢希望呢就是我可以就是实现自己的梦想。然后呢我今天来呢把这幅画呢打算呢就是去参加咱们的比赛，换成汽车送给他，然后呢报答他的这个恩情，知遇之恩。对，今天表哥表嫂陪你来了吗？来了。让我们认识一下他们好吗？好好好。来，二位看这边。你们好。嗨，你好。你好。知道他今天来换车是为了你们俩换的吗？一开始不知道，他说他只是来参加一个节目，然后到这儿了，然后我们才知道，所以就觉得特别感动。然后我想跟现场的观众朋友们说，希望大家可以支持铁盾，因为他是一个多才多艺又有梦想的孩子。好的，铁盾，希望你能够梦想成真，请我们幸福百人团的朋友们为我们铁盾的梦想加油。你的百人团支持率为75%，也就是说你获得了一张幸福卡，这张幸福卡是求助卡，在遇到困难的时候可以跟你场外的家人求助，好吗？好。铁盾，你好，欢迎来到周末驾到，准备好了？准备好。来，请挑战你的梦想，出发。请发动梦想引擎。
铁盾你好，欢迎来到我们的周末驾到的答题环节。首先我们要请出我们非常美丽的天使，有请。请我们的天使打开后备箱。现在在我们的汽车的后备箱当中有六只密码箱，编码分别是从一到六。当然每只密码箱当中的题目也是不一样的，你现在要思考一下你选择哪一只密码箱。请选择六号。开始你今天的挑战。第一关第一题，请听题。请问大破天幕杀机是007系列的第几部电影？ A 第21部， B 第22部， C 第23部。请作答。这个我恰好没有看过。还有三秒。23 C。 时间到。好，选择的是 C 23部，这个答案正确吗？恭喜回答正确。这部电影其实是007系列的第23部，也是纪念它007系列50周年。好了，接下来第一关第二题，请听题。请问胰岛素是一种什么物质？ A 蛋白质， B 氨基酸，C 微量元素。请作答。还有五秒。选 C。 时间到。 C。 OK， 选择的是 C 微量元素，这个答案正确吗？对不起，你回答错误，应该是 A 蛋白质。这边请。你想以物换车吗？你是闯关达人吗？赶紧来到我们的重庆卫视周末驾到，带上你的置换物品，分享你的换车梦想，和你的亲朋好友一起报名参加吧。屏幕下方出现了我们的报名方式，当然我们的幸福热线已经开通，赶紧拨打12590-788-866来继续闯关吧。本节目大奖是由广汽丰田生产的家庭多功能轿车，一至10年使用权。周末驾到，幸福来喽。